来看到就是运用自媒体就可以随时随地学英文。桃园市呢首创外师任意门，将双语的绘本、科普主题的英语书籍等制作成了 YouTube 以及 Podcast 的节目，方便呢国中小的学生在家里就能完成双语学习。桃园市首创外师任意门课程，善用自媒体打造沉浸式双语环境。55位试聘国小外师拍摄110支短影片上架 YouTube， 2个月累积观看突破50000次。那这个在 YouTube 频道都可以随时随点，那2个月下来，居然有50000多个人次去点选，可见这个学习的频率非常的高。那另外 Podcast 也是这几年崛起的一个频道，我们也透过外师来介绍 SDGS， 那拍摄下来哈，非常的简单易学，那累积到现在也有40000多人次来收听。记者会上特别来一段 Podcast 录制重现录音现场。The book King Leonard Steady is linked to the Sustainable Development Goals.I enjoy doing the podcast. 他觉得这个活动非常的有趣，然后把就是故事中的东西活生生的带到学生生活中，然后让学生可以学以致用，然后是一个很棒很有意义的活动。国中双语课程善用 podcast 即时性功能，6位国中外师分享永续发展环境图书阅读心得，并结合阅读学习单。然后这些的绘本就是会让我们学习到一些可能像是那种永续，像是大自然生生不息，或是学习一些就是其他国家的文化，然后就是让我们的英文的听力还有口说可以更进步。不一样的地方是以前学英文可能会觉得比较无聊，因为就是死记硬背嘛，那透过这个读故事的方式来学英文，我觉得会比较可以提升学生的兴趣。教育局欢迎学生及家长不分国中小，只要想学习英语都可以善用 Podcast 和 YouTube 平台上网学习。